打架。你看，这是绕，没有缠。这是绕，没有缠。你刚才做的也是一样，这是绕，你看接触点都在这边，这是绕，缠是我从这个地方进来，到这个地方，到这个地方，到这个地方，我的整条手臂都要缠住他的手臂，这样不懂？这个叫缠。这样做，这都是绕啊，这是绕啊，这没有缠啊。我往外也是一样，先从这边起来，我这个绕，你看，盘旋进来，整条手臂跟它缠住，晓得吗？这个叫缠，所以你自己要变成柔韧的手。看不懂。